朋友们，我们先看一段视频。慢点哈，再上一点，再上，加油！加油！加油！拉住，装稳！哎呦，好了，救下了！快点，还有一个。哦，对哦，山西的还有一个。哎，拉上了。好。哎呦，只要拉上就好了。哎呀，救上了。这是2016年7月12日福州晚报的报道。大家试想一下，如果这时候因为我们精疲力尽没有握住绳子，而又水流湍急被洪水冲走，那将是多么遗憾。怎么办？我们可以学会打结，我们用绳子迅速有效地将自己固定在绳子上。同样，我们也可以设想落入海中的人，一只手抓住了递来的救命绳索，又或者登山时有人遇险接到同伴扔过来的绳索，怎么办？这时候我们也需要一个安全可靠的绳结，单套结是我们这时最好的选择。单套结也叫救生结、翻索结，单套结被称为绳结之王，已在世界上最受欢迎的结绳法而广为人知。不管是在航海还是登山等户外运动中，甚至在各行各业或者是在日常生活当中，都有频繁的使用到单套结。单套结有两个主要用途，一个是将绳索系在其他的物体上，另一个是在绳索的末端结成一个固定的绳圈使用。单套结在船舶上用途很广，常在高空作业、舷外作业时用作临时安全带，或者绳与绳、绳与眼环临时连接时使用，也可以作为临时琵琶头来套住物体，常常用于船舶、户外安营、户外运动等等。接下来我们一起来学习单套结的打法。第一种打法是普通的打法，是以右手为主进行打结，左手持绳干，绳端下垂，右手三指捏住绳干，拇指在下，食指和中指在上，顺时针转动手腕，在绳干上做一个绳圈，改左手握住绳圈交叉点，将绳端自下向上穿过绳圈的中间，绳端压绳圈，从绳干后绕回，再次穿回绳圈，将打结处收紧。注意收紧的时候，一只手拉绳干，另一只手拉绳头以及和它相邻的绳圈部分，不要一手拉绳干，另一只手拉另外一侧的绳圈部分，这样会将绳结拉变形，而不能形成固定的绳圈。观察这个结，绳头是在绳圈的中间，这个结的结形和单边结很相似，大家对比一下看，但打法完全不同。打单套结，我们可以记住这个口诀：一条蛇从洞里钻出来，绕着树跑一圈，然后又重新回到洞中。单套结的第二种打法是用双手来打结，实际上使用双手才能更迅速敏捷地打单套结。双手打单套结的方法主要是用右手的拇指及食指来驱动，左手配合收尾，这是绳索一端固定时在垂下的绳索的末端上打一个单套结时使用的方法。我们一起来做。
将绳索交叉，绳端搭在绳干上，形成一个大的绳圈，用右手三指捏住交叉处，拇指在下，食指和中指在上，右手顺时针转动手腕，同时将绳头向绳圈内翻转，在绳干上形成一个小绳圈，这时候绳端已经自下而上穿过这个绳圈，左手从绳干后拉绳端压绳圈，再次穿回绳圈中，左手拉绳干，右手拉绳头以及和它相邻的绳圈部分，将打结处收紧。同学们，单套结的第三种打法是单手结绳法，这种打法适合于绳子一端固定，将绳子另一端在腰间打结的方法。有时候情况不得已，需要用单手打结，比如就像这一讲开始讲到的情况，我们一只手需要抓住救命的绳索，只能用另一只手将绳索系到腰上。还有对于登山者来说，一只手抓住绳索或岩石等固定物，另一只手将绳索系在安全吊带上，或是直接将身体缠住固定起来，也经常用到。我们一起来做，左手牢牢握住绳干，拉至胸前，用右手从后面绕到身体左侧腰部，握住绳索末端，调整位置，手指前留足够的绳头，交叉绳索，右手反扭手腕绕过绳干，从胸前自下而上穿出，形成右手在绳圈内的形状。这时候左手要用力拉紧绳干，贴近身体，不要让绕身体的绳索受力，否则右手很难打结。用指头将绳头绕过绳干，右手抓住绳头从绳圈中抽出来，调整绳头长度，这时候最好用绳头在绳圈上打一个半结更安全。最后一种方法用在将单套结系在船舶的眼环，或生活中系在树上或柱子上，左手持绳干，右手持绳端，打一个半结，好像用半结将绳子绑在物体上，右手朝着手腕方向用力拉绳子的末端，这时候绳端被拉直，在绳干上形成了一个绳圈，将绳端压绳圈，绕绳干穿回绳圈中，拉紧打结处。同学们，单套结有三个特点，第一个特点是易结易解，单套结结构简单，很容易就可以打好，而且悬挂过重的物品时，即便打结处变紧，单套结也可以很容易的解开。第二个特点是安全性高，不论悬挂多重的物品，也不用担心绳结会松开。单套结甚至可以承受一个人坠落的重量。第三个特点是用途广泛，变化多端，仅仅使用一个单套结，我们就可以应付很多种情况。同学们，打单套结时一定要注意留的绳头不要太短，防止滑脱，打完结以后要收紧，防止绳子受力发生变化使结散掉。